嗨，各位好，我是就是爱紫色的 Joe， 欢迎大家收看今天这部影片。下礼拜就是中国的农历新年了，为了顺应时节，所以这部影片我们要打造一把个性机械式键盘。至于说要怎么样键盘才可以符合我们的过年的气氛呢？刚好呢，前几天我在网络上的二手社团里看到一副紫色键帽，让我想起我小时候最喜欢的颜色就是紫色。所以我决定这次的键盘名称称之为“紫气东来，恭喜发财”的客制化机械式键盘。让我们来开始打造吧。有了好看键帽之后，接下来我们需要的就是我们键盘的套件。但这几天我在网络上查了很多，似乎找不到一把紫色，然后又配合这个键帽搭配的不错的键盘。所以我这次决定呢，山不转路转，路不转人转，我就指定了自己做一个适合的，掉了，就是我之前这把狼派的 Tester 60，我决定把它喷成配合这个键帽的颜色。对，既然没有卖，那我们就自己来做一个吧。开始。好，第一个步骤，首先我们要把我们的键盘改成我们想要的颜色。对，那我们这次要喷的位置有我们的键盘的壳，原本是黑透的。不是很好看，要喷成我们要的颜色。我们的定位板虽然说看不太到，但是其实还是看得到一咪咪。所以我们打算把这定位板喷成我们想要的粉红色，然后这个也要拿掉。最后是这 2.4G 的接收器，我决定把它喷成一样的颜色。好，那我们首先用我们的这个美纹纸，先把不要喷的地方先把它贴起来，待会喷的时候就不会沾到那颜色。好，我们来开始动作吧。准备就来开始我的喷漆喽。因为本人不是非常专业，我听说是要上底漆，但是我没有买到底漆，所以我就竞猜一下，不知道会变成什么样子，看看吧。经过一番辛苦奋斗之后，我们总算是完成了。不过大家可以看到，其实这是蛮失败的。其实归咎原因就是因为我这次犯了一个大错，就是我这次居然是用黑色键盘，然后喷上这个浅色的粉红色的漆，所以基本上它很难完全盖住这个黑色，所以必须喷比较多，喷比较多就会产生这种奇怪的痕迹这样子。然后第二个失败点就是因为这次的喷漆是用来喷塑胶的，所以我们定位板是钢制的，所以想当然当然喷不上去。好吧，但日子还是得过下去，让我们把它拆开来吧。第一个部分尝试喷漆，很明显是失败了，但是我绝对不会就此被打倒的。没错，现在呢，我先要进行第二项改造。对，就是因为这键盘内部有很多空间，对，然后所以我想要将它填满。对，依据网络上的说法，就是大家可能会用细胶之类的东西去把它填满，但是我这次买不到，所以我这次就买了一个塑钢土，想试试看填充这空腔的部分，看能不能达到更好的消音效果。还是一场另外一场灾难呢？让我们就继续看下去吧。我的塑钢土填充完成了，但是由于预算不足，在喷漆那边花太多钱了，多买了一罐，导致我现在填不满。不过填到这样应该就有它的效果了。填充材料的有2个目的，第一个目的就是把那空间填满，防止空僵硬的产生；第二部分就是增加它的重量。依据牛顿的不知道第几大运动定律 F 等于 ma， 对，就是在你按键施加力量的时候，当你的质量如果越大的话，重量越大，它的加速度就越小，所以它的共振的幅度就越小，所以它的声音就比较小声。对，所以呢，单纯增加重量就可以使它达到消音的效果。这就是为什么我选择塑钢土的原因，就是我拿到手上觉得蛮沉的。好，接下来完成之后，我们就可以把它组装成我们原本的键盘的样子了。好，我们把原本的消音棉装回去，虽然效果不大，不过就留着吧。好，接下来就是我们内胆，好 PCB， 好，之前切的轴下垫，好，我们的夹心细胶垫。接下来是我们上色蛮失败的定位板，
再就是我们的原本的卫星轴，不过为了节省时间，我们直接跳过吧。好，最后就是来上我们的轴了。这次为了配我们要的配色，我去网络上找了这一次的紫色的轴，但是呢，似乎它的轴紫色跟我想象的不太一样，这应该是什么紫罗兰的轴，但是我们的轴其实是葡萄紫。对，虽然说装上键帽应该是看不太到了，不过侧边应该还是会看得到。所以我侧边打算用我们之前用剩的这个苍白粉轴，对，把它混搭一下，就中间区域用这个紫色的，这个是加达龙的 CJ 轴，然后这个是苍白粉轴，无缺工作室的。好，我们来加快速度来看一下吧。好，完成。对，我们的紫色主题的睫毛完成了，虽然说颜色没有配得很好，就是粉红色，这个就是有点放在一起好像就没有那么粉红。这原本看起来紫色，但放上去变成蓝色。对，好吧，最后我们让它煮起来吧。看样子我们这次键盘的成果，看一下。这次呢一样的，我们把原本的 O-ring 放回去。再把我们的电源连接上。对，我们的粉红色键盘就这样组好了。对，虽然这粉红色漆上的有点烙漆这样子。好，所以我们来上我们的键帽吧。这次我们的键帽的名字叫紫禅师，好，这中文有点难念。对，就来放上我们键盘，紫色的，然后很不错，材质很不错，是 PPT， 然后是个原厂高度的键帽。然后我键盘远处看是还不错啦，对，只要不要看细节的话。好，我们来上去看看吧。好，有了颜值之后，让我们来听听它的声音如何吧。对，这个键盘呢，比起之前来说，感觉沉甸甸很多，因为加了里面填充材料的关系。我们听听看它小键吧。好，声音听起来明显的比较小声，比较沉稳，因为重量变重的关系。好，这就是今天的成果。这把就是我们这次所打造的，有过年气氛、紫气东来的个性客制化键盘。对，虽然说它的上色呢非常的不均匀，然后非常的有很大的瑕疵，应该说非常大的问题。但是呢，我刚刚都说过，这是个性化。如果太完美的不符我的个性，对，我的个性就是比较随性一点，所以打的是这样键盘。对，然后呢，我在定位板上也喷上了漆，虽然说被键帽盖住，但是缝隙部分还可以看到透出粉红色的。对，虽然说非常影响非常小，但是增加了整体的感觉，真的非常棒。对，为这一部影片做个总结。这次所使用的套件是狼派的 CIY 60% 的那个 Tester 的键盘。对，然后它的那个轴是用 Getron 的 CJ 轴，是一个比较高价的轴，一颗轴就是将近要10块多。然后另外边缘的部分我用的是那个苍白粉轴，对，为了配合它那个颜色。但是我忽略掉了那个卫星轴，它是黑色的。对，如果我下去的话，我应该可以换成一个更好看的卫星轴，可以让它更完美一点。不过就我所知，实在是很难找到粉红色的卫星轴。对。然后这个键帽的部分是这个 PPT 材质的，这个叫紫禅师，材质非常棒，摸起来非常丝滑，皮肤触感的一个键帽。对，然后呢，就是因为它是紫色的，然后它字符是有点粉红色的，所以我整体就会是用我们喷漆的方式喷上粉红色，是我第一次尝试喷漆，然后结果就是有点失败这样子，但是远处看其实还不错吧，对，虽然近看就是瑕疵非常的明显，对。然后改装的部分呢，我用那个桌下垫，然后有在这个底部塞了那个塑钢土，然后
还有那个消音棉，对，然后还有自原本附的夹心棉，还有还有 Tama 放在后面，对，还有论了一下卫星轴，对，就是我这次改造。虽然说这把键盘细节上非常的不完美，而且在打造的过程当中真是千苦万分，然后非常挫折。但现在看到这把键盘呢，还蛮漂亮，蛮开心的。对，就像过去的2022年以来，有疫情呢，有一些让大家不开心的事情，对。但是我们都挺过来了，我们即将迎接新的一年，请大家可以继续怀抱希望。用这把键盘祝福各位子旭东来，恭喜发财，新年快乐！下部影片再见喽，拜拜。